We're also in transition phase to what we refer to as Generation 3. So this is the evolution of omnichannel, the rise of marketplaces, and the rise of the intermediaries I was talking about on the previous slide. 可以说每一个出生在30代的年轻人，他们都是数字原住民。他们从出生开始，互联网就已经绕在他们的身边。未来能否产生出现在不同的点上的时候，未来的电商的业务上，它承载的一个责任，不单纯是在线上的生意，可能也承载了线下生意的一种责任。对于通过法来讲，我们要听听切可能去拥有消费者。 能够有能力去触达到消费者，我去理解我的消费者是什么。以前我们在考虑门店，我们是尽量压缩我们的后餐的面积，让我们在前面的面积销售流程更大，让顾客可以看到更多的商品。但今天我们想的更多是怎么让我的门店既是一个可以卖货的一个产品，同时更多是一个 warehouse。现在就没有所谓线上消费者和线下消费者。 每一个发生的购买行为都经过7个不同的 touch points， 有的是线上，有的是线下，永远是交错的。 I think the fundamental of KPI does not change. Walmart actually the data is very important for us. We also leverage a lot of data to help us to make the right decision. 对我们来讲非常重要的一个任务就是理解消费者，他们是怎么样想的，他们的生活方式是什么。 他们平常的思考方式，他们对品牌的认识，他们对于意见领袖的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应该去了解的。所以，这些你们的一些 insights， 这些 study， 其实是我非常的感兴趣。